彭于晏，从欠债五千万到国民老公，从胖渣到国民男神，他自导自演的一部人生励志剧。没有才华，你只能拿命拼。一个白百合事件到底带动了多少热点？陈羽凡、张爱鹏、王珞丹，还有每次都会重新被挖出来的文章，陈赫，吃瓜群众表示好忙啊。初听更是看到新闻说连男神彭于晏都牵扯其中，还好昨天下午，彭于晏工作室终于发出了声明，我们彭于晏和白百合没有任何不正常关系。之所以会传出绯闻，是有好事者发现白百合和彭于晏在烧快本时十指紧扣。动作亲密自然的不得了。彭于晏这样一个只埋头演戏举铁的好 boy， 竟然也能被绯闻缠身，貌似是头一回啊。要说他给初音留下的最深印象，除了颜值和好身材，还有就是每演一部戏就多一项技能。没错，这点和张震简直一毛一样，拍翻滚吧阿信，他学会了体操，拍激战，他解锁了综合格斗、泰拳等技能，拍破风，他考取了赛车手证。从2002年出道至今已经15年的彭于晏，在圈内可以说是明明可以靠脸，却偏偏要靠才华的模范。他最喜欢用体验的方式进入到角色中，2005年在《海豚爱上猫》中饰演。一位海豚训练师拍完戏除了片酬，他还拿到了海豚训练师证书。并出了一本叫《彭于晏的海豚日记》，记录他与海豚相处的点滴。拍《我在垦丁天气晴》时，为了演好冲浪高手的角色，他和专业教练从零基础开始学冲浪，最终成为专业的冲浪好手。哟，出了本书《彭于晏垦丁15X6》，这哪里是演员，这都快成作家了。凭借这部电视剧，他入围了第43届台湾电视金钟奖戏剧节目最佳男主角，拍翻滚吧阿信，从没学过体操的他，为了练成标准运动员身材，花了半年去学，每天接受12个小时的高强度训练。为了拍激战，他又接受了3个月的密集训练，在专业教练的指导下，练成体脂仅为3%的魔鬼身形，成为个人身材的巅峰阶段。还解锁了 MMA 综合格斗、泰拳，巴西柔术、梭技、
拍黄飞鸿之英雄有梦。无论是拳打碎石柱，还是从三楼跳下来，他都亲自上阵，不用替身。专门拜师学拳，每天训练十个小时。半后年，他学会了功字伏虎拳、虎鹤双形拳。拍会风，他几乎骑遍了香港所有的山。平均每天骑行120公里，一连就是5、6个小时。累计骑行了11万多公里，几乎相当于绕地球三圈。哦，对了，他还考取了赛车手证。美工和行动中，为了贴合角色，他在拍摄现场和语言老师学泰语、缅甸语。还接受泰国皇室御用保安的枪械训练。几乎了解每一种枪的性能和自卫术。彭于晏就是那种爱和自己疯狂较劲的人。一直不停地激励自己，突破自己，能付出100%的力，就绝不会只付出99.9%，留0.1%的余力给自己。他说自己是没有才华的人，所以只能用命拼。听起来有点心酸吗？就是这样一步步的磨练，彭于晏才变身为全能战士，成为票房灵药。因为从小长得好看，他从幼儿园大班开始就接演广告，直到小学3年级父母离异，他跟随母亲移居加拿大。如果不是外婆逝世，他或许只是一个走在加拿大街头的普通上班族。2002年，他回台湾奔丧，遇到了小时候接拍广告认识的导演杨大庆，出演《爱情白皮书》正式出道。那部偶像剧汇集的还有年轻的余文乐、杨丞琳和范玮琪。对于彭于晏来说，偶像剧就是他一开始在娱乐圈的立脚石。他抓住那时在大陆非常流行的台湾偶像剧风潮，在大陆、台湾两地奔波。他周旋于配角，也出演过主角，却始终没有大红大紫，除了2007年的《我在垦丁天气晴》让他提名金钟奖男主角奖项外，别的根本不值一提。那时候的他似乎只有一张好看的脸，还能作为资本。上综艺节目时，
主持人和嘉宾关注最多的也是他的相貌，几乎没有人谈过他的演技如何。上康熙来了，小 S 夸他的高颜值。2009年，因与前东家解约，彭于晏的事业跌到低谷。当时和陈意涵在拍的《听说》是他唯一能接到的工作。他白天要演超 Fine 的角色， Fine 完了还要去处理与公司的法律问题，心理上承受住非常大的压力。但他还是为了更好的演活角色，花2个月的时间去学手语。这部治愈系的小清新电影获得了意想不到的好口碑。当经纪人打电话给他说票房已经破1000万新台币，约200万人民币时，他一边开车一边哭，因为他之前的电影从来没有这么高的票房。而当时因为解约，他还欠住5000多万的债。听说在豆瓣上获得了8.1的高分，听说取得的成绩也没有能击退彭于晏的颓丧，他还是接不到一部戏。自我怀疑与否定让他非常痛苦，为什么别人有那么好的戏演，我没有？为什么人家有这么多粉丝，赚这么多钱，我不行？他就是想不通，开始整夜失眠，也吃不下饭，几个月下来行销骨力几乎没有了人样。谁的人生顺利过呢？不顺每个人都有，能不能走出来，怎么走出来，其实都在于自己。你不停地抱怨唠叨，永远都在降别人，但是却没有看到自己。正是发现了自己不够好，彭于晏决定一定要想尽办法去让自己做改变。于是迎来了他的翻身仗，翻滚吧阿信。电影角色的原型林玉信是导演林超贤的哥哥，他告诉没任何体操基础的彭于晏，只需要帅帅的从镜头面前跑过去就行了，其他的替身会做的。可是彭于晏偏不，如果你的一生还有一次翻身的机会，就要用尽全力。这是戏里的一句台词，他却看到了自己。所以他花了半年时间，每天12小时的练体操。没有油，没有盐，没有任何调味料的水煮餐，
正常人最多能坚持吃三天就不错了。他却坚持吃了八个月。鬼知道他是怎么坚持下来的，练得手上满是茧子，体脂率降到了8%。反正从此以后，他的身材就成了健身咖的标杆。正是这部片子让他拿到了台湾电影金马奖的最佳男主角提名，跻身台湾一线小生的行列。从此彭于晏就像开了挂一样，演艺生涯越走越远，戏路越拓越宽，韩展帝是邪气的大反派，是《匆匆那年》里情窦初开的高中小男生，《胜者为王》里男友力 Max 的好男友，《湄公河行动》里帅炸了的卧底刑警，私底下的他还是逗逼的开心果，还有藏得很好的少女心。导演林超贤非常欣赏彭于晏，他说这个年代很多人都想方设法用最短的时间做最多的事情，没想到还有年轻人肯花大时间做一件事。很多时候我们只是羡慕别人，为什么一起入职的他却提前升了主管，为什么同一年毕业的他却能平衡好家庭和工作，为什么有车有房的成功好像离我这么远。其实成功一直在你的身边，只要你不是当旁观者，不去浪费时间埋怨自己的平凡，而是把人生中大部分的精力放在做好一件事情上。把一件事做到极致，胜过你把10000件事做到平庸。